有多少车友啊，跟我一样，开门的时候呢，车门呢有我们嘎吱嘎吱的响声，天窗呢也是有点卡顿，声音呢也越来越大了。这个啊，有些时候啊，真不是我们车子坏了，其实可能是你太久啊没有给我们这个车子啊涂抹润滑油了。那你像我们出厂的时候呢，它都会有这个润滑油。你看，像我们这个车门限位器这个位置已经完全就是干掉了。那这个时候呢，你就拿点油给它抹上。天窗上面的润滑油啊，也已经是这个几乎都没有了。出厂的时候呢，大家可以看到明显的就是有涂了这个油，但现在轨道上基本上没有油了。4个车门的门锁，电动座椅的轨道，后备箱锁块，门拉手也已经完全这个没有润滑油了。前机盖锁，为了避免因为没有润滑油啊导致的异响或者磨损损坏啊，所以说大家呢平时啊一定要及时涂抹我们这个汽车专用的一个润滑油。